日本海側で強い風。北日本ではひどい吹雪にも気をつけて。気象庁によると、北海道から北陸地方の日本海側で風と雪が強くなって、北日本ではひどい吹雪になっているところもあります。近畿地方では29日の夕方頃まで、北陸地方と東北地方、北海道では30日まで、風速が20メートル以上のとても強い風が吹きそうです。積もった雪が風で飛ばされて何も見えなくなるホワイトアウトになる可能性があります。北海道から北陸地方の海では波がとても高くなりそうです。気象庁は雪がたくさん降るところもあると言っています。30日朝までの24時間に降る雪は、北陸地方と新潟県、岐阜県で70センチ、北海道と東北地方で60センチになるところもありそうです。気象庁は、強い風と雪、ひどい吹雪、高い波に気をつけるように言っています。好，大家好，我是邱老侯，那我们来看今天这一篇哈。日本海側好，我们这个什么侧就是哪一边哪一边那日本海这一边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日本的那个北边北边中间那个那一侧叫日本海那我们直接看图比较快。日本海好，这边很明显，有没有？这是日本嘛？日本中间上面，然后跟韩国跟跟这个中国下面东北下面这一块叫日本海，叫日本海。好，看过来，那个后面加这个侧就是在哪一边？所以在日本海这一侧，日本海这一侧就什么？日本海这一侧就是这一块这一块这一边这一块然后只有一卡 J 只有一是很强的，一形容词加名词所以是很强的风。day 是在日本海这一侧有很强的风。北日本では在北日本ひどい吹雪に好，这个 hidoi 是很残忍的、很过分的状态很大的，然后它通常是指就是它是比较描写比较负面的。那这个 fubuki 就是暴风雪我们的雪原本是叫 yuki， 有没有？我们的雪原本是叫 yuki， 但是如果你那个雪太大了就叫什么？就叫 fubuki。fubuki 叫暴风雪所以，那你前面加 hidoi 是代表程度很大的程度很大的，所以就是很大的暴风雪那个ni是对象，所以要对前面的东西，对这个很大的暴风雪，然后摸是也对这个很大的暴风雪也。kill 只 k de kudasai 后面的 te kudasai 后面省略 kudasai， 那 kill 只 k 是小心，所以在kudasai 是请，所以请你也要小心这个模式也，请你也要小心这个很大的暴风雪。然后说在日本海这一边会有很强的风，然后这第一点，然后第二点第二点是说，然后后面是什么 ？kill 只 k de kudasai， 请你要小心很强的风。第二点，这是第一点第一点跟第二点共用这个 kill 只 k de kudasai然后第二点是在北日本会有这个很大的暴风雪。气象报告一两年前我记得我学生群上一个记者学生是不是他很喜欢看这个气象报告
気象庁によると哈，你よると是根据啊，根据什么啊？根据什么人讲的啦？根据什么书讲的啦？那你这边是什么？根据气象厅讲的哈。北海道から哈，从北海道哦，北陸氣候哦，好，这边哦，这边就是北海道哦，北海道在这里有没有？那北陆地方是哪？就是日本海这一块，日本海这一边的日本的陆地叫做北陆地方哦。那我们再看详细一点。哦，北陆地方好像比较少出现哈。北陸氣候。好，嘿，好，那我们先来看它的维基百科哈，维基百科哈，哦，好，这个北陆地方有没有？哦，先看它的日文解释有没有？好，我们先看图哈，好，北海道下来，然后这个日本本州中间上面这一块哈，面对这个日本海这一侧叫做北陆地方，哦，这一块叫北陆地方哦。那OK， 那北陆地方的话，我们来看它这个日文解释哈，我们大概讲一下哦。北陸氣候哦，北陆地方，挖填到后面哈，说本州哦，它是本州哈，日本本州，日本中间最大块那一块叫做本州哦。好，哑巴以后，这个讲下去就会讲很长哦。本州哈，日本本州有没有？好，中央部哈，秋欧哈，中央叫做秋欧哈。哦，打错了。哦，日本本州中央部哈，中央，我们看一下这个图哈。在日本本州嘛，中央部分哦，中央部分的北边有没有？哦，的北边哦，秋欧部哈，那个部念部哈，哦，一级史路哈的这个位置哈，一级史路哈，它变动词，所以一级史路是以这个为中央部的位置，哦 ，OK， 哦，然后他说日本海に面する哦，然后它是面对日本海的这个地区哈。哦，面する啊，好，那个地区啊，那个地区地域，哦，他是说，哦，它是日本本州中央地区哦，日本本州中央地区哦，这一块叫做中部地方哦，中部地方比较大，然后中部地方的上面面对日本海这一块叫北陆地区哦。哦，它是这样，有没有看到？他说北陆地方是本州中央，哦，在本州中央的这个位置，哦的这个秋部之后的这个叫做中部地区。那中部地区里面的上面那一块面临海的位置，叫做北陆地区哦。中部地区中，哦，面临日本海的这个位置叫做北陆地区哈。那我们来看一下中部地区哈，中部地方哦，所以它是包含在中部地方里面的。中部地方也比较常看到哦，中部地方的北边的那一块陆地哦，我们看一下，中部地方有没有？好，这就是本州中间有一个叫中部地方哦，那你然后它的北边这一块叫做北陆地区哦，那下面这一块哦，就是下面这一块就不是，是在它北边那个面临日本海这一块哦，这样懂了吗？好，来看一下哦，这边有没有？这是中部地方，然后北边这一块哦，面临那个日本海这一块叫北陆地区哦，哦，有没有？中部地方北边这一块哦，北陆地区哦。这样子，它是这样解释的哦。好，那北陆地区有哪几个县市哈？我们看一下哈。它有这个哦，还有这个新泻、富山、石川、福井哈。我们看一下有没有其他图哦。我们还有这个新泻哦，
富山、石川有没有？这些哈，那个很哦，还有包含福井哦，福井有没有？新泻、新潟、富山、石川哦，福井県哦，那我们把这个几个县的名字念一下哈。好，我们把这几个县的名字念一下，我们这个北陆地方就跳过去，但是讲太久。哦，这些好像就是观光区哦，大家比较不会去的哈，除非你去很多次哈。好，新潟県哦，新泻叫做新潟哦，新泻叫新潟県哦，新泻县哦。啊，新泻县叫新潟県，那个富山县叫什么？富山哦，富山县叫富山県哦，富念托。石川叫石川。哦，有没有音变？看一下，石川叫石川県哦，那福井叫福井県哦。好，哦，好，再讲一遍哈，它北陆地方有什么？新潟有新泻、富山、石川、福井啊，有这4个县哈。好，这个北陆地方哦，中部地方的北边哈，叫做北陆地方，面对日本海的哈。好，哦，所以他说，北海道から从北海道到什么？北陸地方，然后到北陆地方的日本海側哦的日本海这一侧的哦，風と雪が強くなって哦，它的风还有雪強くなる哦变强了。好，那为什么风还有雪变强了？哦，应该我猜是这样哦，因为我这种气象也不是很懂，但是我大概知道，大概猜出来为什么？因为那个封面哦，冷锋面是从哪边来？冷锋面是从哪边来？是应该从西伯利亚哦，从那个东北韩国哈，韩国东北西伯利亚哈，西伯利亚，然后到韩国，然后到什么，在大陆东北，然后韩国那边吹过来哦，从那边吹过来哈，看一下，应该是这样，哦，就是这个冷锋面应该是这样哦，从这个什么西北边这样吹下来，吹下来，所以这边上面吹下来，它就被吹到了这样子哦，应该是这样哦，所以它的雪还有风就变强了。北日本では哈，所以在这个北日本哈，所以刚才讲的那一块应该就算北日本哦，所以它的意思是说哦，这一块应该就算北日本哈，这边就北日本。嘿，然后什么 ？Hidoi 是这个状态哦，状态很强烈的哈，状态很大的哈，所以那我们就翻，你可以翻严重的哈，严重的哈。Fubuki ni natte iru 哈，就会变成严重的这个暴风雪。Dokoro mo arimasu 哦 ，Dokoro 是地方，mo arimasu 也有，所以有一些地方哈，有一些地方也会有这个变成，那如是变成 Teiru 是状态，所以有一些地方会变成严重的暴风雪。Kinki 气候 dewa 哈，然后在这个近畿地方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近畿地方在哪里哈。哦，近畿地方为什么叫近畿地方哈？ OK 啊，这个观念是从中国过去的哈。好，这一块叫近畿地方。近畿地方的话，就是在京都附近这几个县哈，这几个县叫近畿地方。那有人说近畿地方跟关西哈绝大部分是重叠的。好 ，OK， 那为什么叫做近畿地方哈？刚刚以前有个学生问我为什么要叫近畿地方啊，跟关西地方有什么差？近畿地方跟关西地方的大部分的8、9成是重叠的啊。为什么叫近畿哈？这个畿是什么哈？有没有我们有看过那个古装剧哈？我们那个中国的古装剧有没有听过荆棘之地？有没有听过荆棘之地？荆棘是什么意思哦？它是从这个意思哦。荆棘之地就是天子啊，这个京城啊，荆棘之地就是天子脚下那一块地叫荆棘之地啊。
哦，天子脚下那一块地叫哦，这个是这个基的意思哦。那你这个近畿地方就是什么？就那个古时候天王住哪里？古时候天王住这个京都嘛。那你近畿地方的接近这个基，接近这个什么？接近这个都城的这一块地叫近畿地方啦。然后，所以近畿地方是这样来的哦。那因为那这一块就叫那这一块差不多是关西啊，所以跟关西的重叠是蛮大的哦。那它叫近畿是这个原因，那个畿就是京畿之地哦，京畿之地就是天皇脚下那一块，那个皇上脚下那一块地啊，京城的那个意思啊哈，京城那一块地方啊，哦，所以这样哦，所以哦这样吗？所以你进击地方在这里哦，进击地方在这里，对，哦好，OK 哈，Kyoto、Hyoko、Shika、Osaka、奈良、瓦卡亚马哈这一块是进击地方，这一块我们比较熟啦，这一块我们台湾的旅行比较会去啊，哦，好，那我们往下看哦，反正有钱哪里都可以去，没钱哪里都去不了，还有这个疫情和战争也会哦，有战争有疫情也不能去啊，哎。好，那我们来看回来哈，所以这个我这边要加速哈，不能再讲那些地名了哈。好，所以到这个到哪里？哦，你刚刚讲，所以 Kinki 气候 Dewa 哈，在这个近畿地方，29日呢哦，在这个29号的 Yukata 就是这个傍晚哈，Goro 的哦 Goro 的时候哦，马得是到，所以到29号的这个傍晚。好，哦，马得为止哈，到这个29号为止哈，这是几天前的新闻啊，今天是2月1号了哈，这是3-4天前的新闻哈。好，库利库之后，托库之后哈，所以日本的这个北陆地方还有东北地方，北海道では哈，那在这个北海道哈，30日まで哈，北海道就是北海道到30号为止哈，近畿地方到29号傍晚为止，哦，那北陆、东北哦和北海道是到30号为止。福速苦嘎哈，它的这个风速20 meter 哈，2 meter 是公尺，19是超过哈，所以它的风速会超过20公尺。哦，totemo 只有一卡贼哈，totemo 是非常的哦，非常强的一个风。OK so this 哦，好，这边是福库是吹哦，福库是吹。哦，你呼呼是吹哦，那你连接型加受，我们说什么？看起来好像哈，连接型加受是看起来好像，所以看起来好像哈，应该是讲未来的事情嘛，看起来好像会吹很强的风，吹这个20公尺哈，风速20公尺以上的风。好，下一句直摩打哈，这个啊，这个直摩炉是累积的、堆积的哈，直摩炉是累积的、堆积的哈。那你改成过去式，然后就变直摩打，好，那直摩打 Yuki ga 哈，那这个鸡的雪哈，那鸡的雪，卡在的头巴沙的的，哈，那它就是它原本就是很冷嘛，它有积雪嘛，它的积雪会怎么样？卡在的是因为哈还是用哈，所以卡在的因为这个风，因为很强的风，头巴沙的的，那你莫米那库那鲁啊，这一句。好，这句怎么来的哈？好，这个 top 是吹哦，top 是吹哦哦。那头巴沙雷鲁哈，你改成动一加雷鲁是被动，或者是什么？被吹哦，被吹哈。好，这个 top 是吹哈，这个是自动词哦，这个是自动词吹。那你这个头巴斯是他动词哦，他动词哦。OK， 这个 top 就是飞啊，飞有没有飞？那你这个头巴斯是他动词哦，他动词哦。头巴斯就是把它什么东西把它吹走哈，把它吹走叫头巴斯哈。那你这边他动词再改成头巴萨雷鲁，头巴萨雷鲁就被动哦，被吹哦，被吹哈，被吹有没有？被吹走。所以卡在呆哈，这个对象是风哈，因为这个强风。头巴萨得会被风给吹走哦。那尼莫哦，什么也
米耶那库那鲁哈是变得什么也看不到哈，米耶鲁看得到，米耶那库那鲁变得看不到哦。那这个应该会吧？哦，米耶鲁是肉眼看得到哦，那你变成那鲁是什么？变成哦，那你那库那鲁就是哦变成看不到哦，所以变米耶那库那鲁哈变得什么都看不到，这个叫 Hawaii do out。你那鲁可能性があります哈，好，那鲁是变成哈，可能性があります有这个可能性哦。好，这个叫 Hawaii do out， 这个很明显是一个英文 ，Hawaii do 是白，哦，out 是 out 哦。那 Hawaii do out 我也不会，我查了一下是那个哈，是一个就是那个在这个北极、南极哈，整片都是雪，完全看不到这个现象叫 Hawaii do out。好，哦，就是我们叫什么白茫是不是？哦，就是整片哦那个北极哦暴风雪哈，南极暴风雪哈，然后整片都白的，你判断不了方向，这个东西叫做 Hawaii do out。哦 ，OK， 好，那我们来教你哈，我们来教你 Hawaii do out， 它是个英文嘛？那我这样刚刚给它乱翻什么白茫，然后听不懂为什么？啊，因为我们这边的人是怎么翻，一定有一些气象专家他们先翻嘛。哦，那我们要尊敬前人的翻法哈。啊，我们要尊敬前人怎么翻，然后怎么看宕机了是不是？哦，还没有这个哦，Hawaii do out 意思哈，OK， 什么泛白哦哦，气象学哈，气象学叫乳白天空哦，什么？南北极地区内由赤木的白色反光造成方向不明。南北极地区白色反光造成暂时的失明哦。OK， 有翻出来吗？哦 ，Hawaii do out 哦，中文翻译哈。哦，有翻译好多种哦。那刚才这边有写嘛，叫什么白茫天哦，叫什么白茫天哦，白茫天哦。啊，有人翻乳白天空哦，就是下大雪反光哦，然后全部看不到哦。这个哦，那个中文怎么翻，大家再去找哈。不然我这边找要找很久哦，这边找要找很久。好，那我们再看回来哈。这个是，所以它会变成 Hawaii do out 哈，就会变成这个白茫茫一片哦，什么都看不到哦。这个北海道から北陸之後の海では哈，在从这个北海道到北陆地区的这个海哈，在海这一边哈，海这边哈，海这个这一片的海哈，海啊这个什么 nami 哈 ，nami 是海浪，とても高くなりそうです哈这个它的这个海浪哈。好，nami 它的海浪哈，我们看一下，好 nami 是海浪哦，那海是海哦，这两个很像。好，那米が高い哈，那米が高い就是海浪很高哦，就是海浪很高哦，海浪很高。那とても是什么？非常，所以とても高い是非常高。那你后面再加那鲁是变成哈，那你连接型加受是看起来好像，所以看起来因为风很大嘛，风很大，所以它的海浪好像要变得很高哦，海浪会有狂风巨浪这样子哦。好，就是这是哪个3年前跟日本朋友去北海道玩，然后我们就是要坐那个就是破冰船，坐那个北海道破冰船，然后可以去那个就是冬天很冷嘛，坐破冰船出去海外这样旅行哦。就那一天浪太高了，就没有做成功哦，因为危险哦。我们那天应该是台风来哦，如果遇到台风，坐那个破冰船。好 ，OK， 好，反正就是坐船出去海浪太高，怕翻船，所以那一天就取消了。所以好，那个船我记得超贵的好像5、6千还是1万块日币，然后这样绕出去可以看到什么北极熊，可以看到什么，然后看到一些什么。我不知道是北极熊，反正看到熊还是看到金鱼，看到什么的，这样绕一圈回来，超贵的，
然后我就说你们去就好了，你们去，然后我在车上，你们去2、3个小时，我在车上，因为我是穷鬼背包客，然后他们那个行程我不去，然后他们要去，结果遇到台风，大家都去不了，还蛮高兴的，好，往下看，好，我们看哪一句気象庁は在这个气象局，雪たくさん降るところもあると言っています所以这个日本气象厅说这个雪下很多的地方莫阿鲁也有所以也有一些地方会下很多雪。to一 day 嘛是讲了所以主持讲了所以气象局讲了。30日朝まで到30号早上为止。那名词 no 名词。24時間に降る雪は到30号早上为止会下24小时的雪。下了24小时的雪北陸地方と新潟県北陆地方和新泻县、岐阜県で还有这个岐阜县70センチ会有70公分。北海道と東北地方で在北海道和东北地方会有60公分。尼纳鲁会变成这样子。ところもありそうです东方加そう看起来好像也会有看起来有一些地方会下到雪会下到60-70公分。好，下一句。気象庁は強い風と雪在这个气象局气象厅后面先看后面幼妮是哪个样子什么样子？那一 day 嘛只是讲了，所以讲了这个样子所以主持气象局讲了说，日本气象厅讲了这个样子，讲说这个強い風と雪有很强的风很强的雪。ひどい吹雪，还有这个ひどい吹雪就是很大的暴风雪高い波这个很高的浪很高的海浪你是对，要对这些。気をつける你要小心这些又你这个样子一 day 嘛是讲，所以气象局讲了什么样子？讲说会有大雪大风还有很大浪你要小心。雪の時下雪的时候気をつけることは気をつける是小心的这个事情下雪的时候你要小心的事情。下のページに書いてあります下のページ下一页。那你这个他动词加提亚鲁是人去把这个东西用成什么状态那状态我们翻着跟的所以卡库是他动词，那开提亚鲁是什么？写了写着有没有所以下一页写着写了状态我们翻着跟的所以下一页写了说你下雪的时候要注意的这个事项这是什么？这个之前有看过下雪的时候要注意的事项这个米基加史贝利雅思仪滑叫史贝鲁，动二加雅思仪容易，所以这个路很容易滑路会很滑屋根に積もった这个屋顶上会积雪に気をつけて雪に気をつけて小心雪，那小心什么雪？小心这个屋顶上积的雪吹雪の時は外に出ない你大风雪的时候你不要出去外面那大雷の危険那大雷是雪崩雪崩的危险。雪がたくさん降る前の準備那个雪下很多之前你要先准备这个什么这个路会滑没有？路会滑路会滑。然后积雪掉下来，这个会压死人这个会压死人会吗？不知道，没被压过我没被雪压过好，所以呢，暴风雪的时候你不要出去暴风雪不要出去还有雪崩的危险，雪崩危险那下雪下很多之前你要准备准备一些这种，这是紧急的紧急这个里面要雪埋起来，里面要准备一些吃的喝的什么的一大堆的。好，那这一篇就上到这里报气象我不是很厉害好，就这样，谢谢收看。